大家好啊，今日就同大家开箱呢隻 Star Wars 嘅蓝牙喇叭。咁佢係2016年外传侠盗一号入面一隻叫 K2SO 嘅机械人嘅头嚟㗎。盒的四周都没什么特别的，而另一边就会看到透明，看到里面喇叭的，而背面呢就写了一些规格在这里，一只单声道五火的喇叭。五火的喇叭提供的声量都非常足够的，只可惜是没有立体声，有 3.5mm 的音源输入。现在我们进行开箱，打开个盒之后我们拿个喇叭出来看一看，入面就有这个 USB 线啦，同埋有说明书啦，有不同的语言嘅。最后就是解开个蓝牙喇叭，拿出来望一望啦。解开之后，我哋望一望成只蓝牙喇叭啊，底下见到 Star Wars 嘅贴纸喺度啦。望一望佢正面，见到佢双眼啦，双眼咧系唔识发光嘅，而佢头顶呢个位置有啲伤痕。伤痕同电影版入面是一模一样的，而个底座咧白色的部分是会发光的，另外会将啲喇叭的声音四方八面咁反射开去。后尾枕呢个位置见到 QC Pass 的贴纸啦，暂时我贴翻实佢先，跟住打开个电源键，见到着咗灯啦。System ready。开机声效就是这样，之后就是配对手机，之后就是测试一下声音，声音都挺扎实，挺够大声。继续再上呢，还有一个叫沙场公园，它是一个天台公园来的。喇叭是直接将声音射向下方白色的地方，再将它四面八方这样反射出去。其实这个五火的喇叭输出都尚算理想的，只可惜就只有单声道的输出，在某些情况之下听歌就略嫌差一点。但是对于 Star Wars 的 fans 来说，这个喇叭有它的吸引力的。那我今天的分享就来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影片的话给个 like 啦，另外记得去订阅我的频道，那就不会错过之后精彩的影片了。